这么烂，像这样你弄，轻易嘛无可能来做产检嘛。家风啊，你是要被收下啦？想要做亲子鉴定，像这样你一个结论给掉。我接到最新的消息，你无可能不讲是。难道探案案，国际金融市场混乱，是咱出去的好时机？我既然发现有一个人跟你生出一模一样的逻辑，这就是我一定要查出的真相。为了保证亲子鉴定报告不叫人来拿手，咱每一个人都卖离开家。你就是太阿姨中风，当事会的人都唔知啥物状况的时阵，召开临时当事会。安尼阿姨就会当无后顾之忧，好好养病啊。用开用力！哇！等我把乌鸡集团所有业务拢转交我指定的公司了，恁一个接头，别靠我嘛就知了。干嘛呢？你也确定呢？不然要甲罗在兴验证的代志，这是绝对袂当出差错。你到今摆是坚持，我不是我。你到邦康 A P 基金，刚刚向我要一笔，做对，你要欢迎，嘛别付吧。那我有一个来找我，跟我讲。百种来六百亿，叫我全部拢投入去 AAP 基金里面啦。啊，你都无搞提醒，爱跳出来哈、啊？这我大家拢看到啊！所以今麦迄六百亿，真正毁了了。